欢我吗？都谈婚论嫁了。陆叔叔他们走后，你能走出来，我真的很替你开心。你看你都多久没回来了？上一次还是4年前。那你为什么不来英国看我？你这么大个 CEO 从来不出国，连李湛都知道顺路跟我吃个饭，你可从来没来过。怎么了？我小时候对你不好吗？还是你忘了我这个姐姐了？我没有护照。这真是一个很好的理由。哦，对了，我给你准备了礼物，过来跟我看看吧。这是……你之前不是说西装的扣子不好系吗？给你买了件很好系的。不过为了制造惊喜，没有询问你的尺寸，我目测的。这你都知道？哦，对了，明天你有空吗？我约李湛一起来你家吃饭吧，好久没见了，我回来了你俩总得给我接个风吧。你一个人来就行。怎么，难不成我之前听人说你俩在公司里闹不和的传闻是真的？都多大的人了，因为工作上的事情有分歧，还要学小情侣冷战啊？别闹了，小时候的玩伴不是说散就能散的，正好吃顿饭和解一下吧。我是姐姐，听我的，盖戳。就当我答应了。真勉强啊，陆总。着急忙慌的让我来，就是为了让我看这个。等一下，他是……该死，该死！哦，是陆森说的那个对他很重要的女人。康利尔，27岁，经济与智能运营专业双硕士。这履历好可怕呀，长得也不错。看陆森这少男怀春的模样，面对我的时候哪有这种样子？不是吼就是凶。对了，我爸跟你说结婚的事了吧？结婚？嗯。什么时候？为什么？我怎么不知道？我也是才知道的，巧了吧？小时候长辈们总爱把咱俩凑一对儿，我爸可能当真了。再说了，谁让你这么好？你可是我爸心中最完美的女婿人选了，这不我一回来就吆喝着拉郎配吗？这什么思路啊？康家的商业联姻思路呗，你能接受？其实我也想知道，你现在和我结婚会是什么感受啊？你喜欢我吗？好近，好想逃。自动识别。你和我结婚是什么感受？你真的喜欢我吗？都谈婚论嫁了。我还是先躲躲吧。